当我按这个 stop 的时候，我希望它能够停止下来，而不是这个是终止键。所以在这个 stop 的程式里面，我要再增加一个。这边不是已经广播的停止吗？所以这个角色如果当它接收到这个停止时，它就必须要把它的音乐停止。当我接收到停止的时候，那停止还得要把这个背景的图片换回最原先的造型，所以外观上先把造型换成最原先的拍，然后要停止这一个程式。就停止自己跟这程式效果是一样的。我们听一下，现在弹的，我按一下 stop。哎，这样它没有停，我们把它改成停止全部。好，按下去，它就这个音乐这样才会停止。我们用了这个 key 来检查这个 key 等于什么？那你或许会想说，我直接把字串中的第 i 个字就直接拿进来这边检查不就好了？为什么要这个 key 呢？这个 key 还有目的的。我希望这个键盘的字能够跟着改变。我们回到这个一号键盘，当一号键盘是被按下去，这个造型才会改变。哎，我也可以让它增加一个，它不断的侦测那个 key 是什么。好，我定位到这边之后，我这边就来一个无限的循环，然后我就检查，如果我这个 key 是一的话，是二的话，是什么的话，好，就是我这个资料 key， 我这个 key 在弹奏的时候就是12345678910，那如果我这个 key 是一的话，那就把它的造型换成二号造型，那不然就换成一号造型。对这个一号键而言，它的造型不是黑字就是红字。那我利用这个 key 来控制它，如果我的 key 是一，它就改；如果不是一，它就把它改回去。那这个把它复制起来，往二号这边丢。好，二号这个也把它塞进来，塞在这个下面。同样，我再复制一次，再往三号丢。三号这边接起来。哎，等一下，忘记改了。这个二号键的话，这边是二；三号的话，这边是三。这个没改的话，就通通就一直一号键再改。好，也是一样复制起来，我要连续做到所有的。这是四号键，再复制一次，丢到五号 key。改一下五，再复制一次。六，这是七，最后一次。播放这个圆周率拍看看，对，这要从头开始，从头，注意看这个数字有没有跟着跑，有的，这个数字有跟着亮，可是那我这边如果碰到零跟九呢？对不起，我的键盘只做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零跟九没有做。如果你零跟九也要跟着亮数字的话，那请你再做两个键盘出来。好，我们今天最后一个音乐就练习到这边。那请同学想想看，你能不能够让两只老虎按下去的时候，这个也跟着亮呢？哎，我刚刚不是按的停止键吗？停止键按下去的时候，两只老虎收到广播或小星星，他们都会停。那这个键盘没有复原，所以其实我漏了一件事情。在键盘这边我也要增加一个，当
我接收到停止符号的时候，我就怎样呢？就把它回到第一个造型。当我接收到停止讯息的时候，就回到造型一。好，这个要复制给二号，再复制给三号，再复制给四号，再复制给五号，再复制给六号，再复制给七号，再复制给八号。好，我们再来 play 一次就知道了。当我按圆周率拍，等下这要重新开始。好，这个字会跟着跑，按这个 stop， 这个字果然全部都回复到黑色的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最后的练习。那同学你试试看，我如果弹奏两只老虎，可不可以让这个字跟着跑呢？可以，关键就在那个 key， 你就把 key 抓上去，这样就对了。请同学练习看看。